大家好，欢迎您观看韩梅视角，我是韩梅。今天是2019年12月14日，星期六。可能好多人已经知道了哈，中美贸易谈判呢已经达成了第一阶段的协议。那在昨天晚上半夜23点多少分，就是快12点了，中国那边呢召开了一个记者会。在这个记者会上面呢，都有国家发展改革委员会的副主任叫宁吉喆，中央财经委员会办公室副主任、财政部的副部长叫廖敏，外交部副部长郑泽光，农业农村部副部长韩俊，商务部副部长兼国际贸易谈判副代表王受文。在这个记者会上就介绍了中美经贸磋商这个有关进展的情况，也就是这个第一阶段的协议的情况，并且呢回答了记者的问题。那这个协议呢是中美双方在平等和互相尊重的原则的基础上达成的。这个协议呢历史很长，一共呢经历了22个月的艰苦卓绝的这个谈判啊。协议的文本呢，它包括这么几个部分。这个协议啊，叫做第一阶段啊，实际上它是一个完整的协议。它包括这么几个部分，包括序言，包括知识产权，包括技术转让，包括食品和农产品，包括金融服务，包括汇率和透明度，包括扩大贸易，包括双边评估和终端解决。还包括最终条款，一共这么9个章节。同时双方达成一致，美方将履行分阶段的取消对华产品加征关税的相关承诺，就是他加的这些关税，那2500亿呢是25%，1100亿，有的时候有的说法是1200亿哈，15%现在减成了7.5%了，这已经生效了。原定于明天要加征的那个1560，这个呢已经是取消了，不加了。所以呢现在呢就剩下那个2500亿的25%，还有那个1100亿的7.5%，这个会逐步的给它减下去，实现加征关税由升到降的这么一个转变。双方约定下一步呢，双方将各自尽快的完成法律的审核、翻译校对等必要的程序，并就正式签署协议的时间、地点、形式等具体的安排呢进行协商。关于中美双方下一阶段的磋商，中央财经委员会办公室副主任、财政部的副部长廖敏，他回应记者说，第二阶段的磋商呢，将取决于第一阶段协议的落实情况，并不是像川普说的，说马上开始，马上反正也得看这个第一阶段，都得这文本，就刚才所说的这些手续都完了，然后呢，都签署了，然后就开始落实。看这个落实情况了，双方呢现在刚刚就第一阶段达成了一致，当务之急呢是把这一份协议签下来落实好，后续的磋商什么时候开始，什么时候进行，目前都有待于双方工作层面的继续商量。关于达成这个协议对经贸投资等产生的积极效应呢，发布会开始的时候，商务部副部长兼国际贸易谈判副代表王受文宣读了中方关于中美第一阶段贸易协议的声明。这个声明的内容是这样的啊，中方认为中美两国作为全球最大的经济体，处理两国经贸关系必须从大局出发，达成经贸协议有利于中美两国人民和世界人民的根本利益，将在经贸、投资、金融市场等方面产生积极的效应。这个协议呢，总体上是符合中国深化改革开放的大方向的，以及自身推动经济高质量发展的内在需求。
协议相关内容的落实将有助于强化知识产权保护，改善营商环境，扩大市场准入，更好地维护包括外国企业在内的各类企业在华的合法权益，也有利于保护中方企业在对美商贸活动中的合法权益。关于双方约定协商正式签署协议的具体安排，这个声明是这样说的，随着中国国内市场的扩大，中方企业按照世贸组织规则和市场化商业化原则，增加从包括美国在内的各国的进口优质有竞争力的产品和服务，有助于顺应国内消费升级的趋势，满足人民日益增长的美好生活的需求。本协议有利于中美两国加强经贸领域的合作，有效地管控和解决经贸领域的分歧，促进中美经贸关系的稳定发展。在当前全球经济面临下行压力的背景下，本协议有助于增强全球市场的信心，稳定市场的预期，为正常的经贸和投资活动创造良好的环境。双方约定，下一步双方将各自尽快地完成法律审核、翻译校对等必要的程序，并就正式签署协议的具体安排进行协商。协议签署以后，希望双方能够遵守协议的约定，努力落实好第一阶段协议的相关内容，多做有利于双边经贸关系发展和全球经济金融稳定的事情，维护世界和平与繁荣。这个关键是川普老是出尔反尔，说话不算数，只要是他能够信守承诺就没问题。好，这份协议呢有这么几个关键词，我们大家需要去理解。第一个关键词呢是关税。美方已经承诺了加大对中国输美产品关税的豁免力度。第一阶段贸易协议是否包括取消现阶段中美双方已经加征的关税，成为新闻发布会内外高度关注的焦点话题。财政部副部长廖敏说，取消关税是中方在经贸磋商中的核心关切，双方就此问题达成了一致。廖敏表示说，随着双方达成第一阶段协议，美方已经承诺将取消部分对华拟定加征和已经加征的关税。就我刚才说的，就那个1650亿的那个15号，就是明天要加的那个，这个已经取消了。然后呢，1100亿的那个原来是 15%， 降为 7.5%， 这已经生效了。然后呢，那2500亿的那个 25%，还有1100亿剩下的这个 7.5% 要逐步的减免。廖敏说，并且会加大对中国输美产品关税豁免的力度，推动加征关税的趋势从上升趋势转为下降趋势。这是一个承诺，是肯定的了。川普不应该打爬的，川普要打爬的话就太不像话了，太耍流氓了。对于中方关税的情况，廖敏说，美方现在呢已经承诺将取消部分对华产品加征关税，同时会加大对中国输美产品关税豁免的力度。中方希望美方能够切实地履行承诺，同时中方也将在相应考虑不实施原计划在12月15日生效的拟对美方进口产品加征关税的措施。就是原来美方在12月15日原来计划是要加税，中方也要加税，这样双方全都取消了。这是双方在第一阶段协议当中关于这个关税问题达成的一个共识。第二个关键词就是农产品。扩大从美国进口农产品，包括猪肉，包括禽肉，包括小麦和玉米等。农业部副部长韩俊介绍说，实施协议以后呢，中国从美国进口的农产品大幅度增加。
加入世贸组织以来，中国农产品贸易规模呢持续扩大。2018年，中国农产品贸易额达到了2168.1亿美元，进口额是1371亿美元，进口多一些，出口少一些，一年增长125亿美元，进口额占全球农产品贸易额的1/10，也就是10%。全球这个农产品贸易额的10%是中国。中国现在呢，已经是全球最大的农产品进口国了。对优质农产品进口会进一步的扩大。中国大约是85%的大豆要靠进口的，进口量大约有9000万吨。今后将从美国扩大进口一些农产品，包括当前稳定国内市场急需的产品，比如说猪肉啊、禽肉啊等等。中国最近呢宣布解除了对美国禽肉输华的禁令，毫无疑问，这些产品的进口不会对我们国内的农业产生冲击的。韩俊说，协议实施以后呢，中国会从美国进口一部分小麦、玉米，还有一些大米。这些年以来，中国每年都从美国进口一些小麦和玉米，但是数量严格控制在关税配额范围之内，数量是很有限的。中国自国际市场进口的小麦、玉米和大米，主要还是适度的调节国内的余缺。就国内如果有剩余的话呢，就不进口，如果国内有缺的话呢，就进口。韩俊说，中美同为农业大国，两国农业的互补性是非常强的，可以说中美是天然的农业合作伙伴，具有广阔的合作空间。在经贸摩擦之前的正常年份，中国从美国农产品进口一直都稳定在很高的一个规模上。比如说2015年到2017年，每年中国从美国平均进口242亿美元的农产品。受加征关税的影响，2018年中国自美农产品进口呢减少到了162亿美元。原来是242亿减少到162亿，减少了80亿。同比下降了 32.7%。今年1到10月份，中国自美国农产品进口呢达到了104亿，就是比去年又减少了60亿，比这个2017年呢减少了140亿，减少了一大半，比去年同期降低了30.8%。协议的达成和实施将会解决两国在农产品和食品贸易方面存在的一些突出问题，将会消除很多的分歧，也会为解决两国长期关切奠定一个很好的基础。这是关于农业方面，这个农业部的副部长韩俊发表的这个讲话。关于水产品方面，美方积极的承诺尽快的解除输美水产品自动扣留。水产品方面呢，是中国呢输出给美国的。韩俊说，中美第一阶段的贸易协议，食品和农产品贸易这个章节，集中体现了双方在农业领域的关注。在谈判过程中，中方始终坚持自身合理诉求，经过反复的磋商，美方近期先后公布了允许中国自产的熟制禽肉，就是禽肉的熟制品，还有鲶鱼产品输美的最终规则。中国成为继加拿大、墨西哥、智利等国之后呢，有资格向美国出口自产原料熟制禽肉的国家。以前的美国主要是从加拿大、墨西哥和智利进口，现在呢从中国进口，也是目前全世界有资格向美国出口鲶鱼的三个国家之一。我不知道这鲶鱼是什么鱼，这个鲶鱼不是那种长着大胡须的大头的那个鱼，不是那个鲶，那个鲶是一个鱼字边加一个纪念的念，
这个鱼呢是一个鱼字边加一个占，占领的占。另外呢，美国还同意公布中国的香梨、柑橘、鲜枣输美监管通报程序。你看这鲜枣，我在加拿大看的那鲜枣主要是来自于新疆、河南这些地方，允许这些产品向美国出口，并在协议中就尽快解除中国输美水产品自动扣留等做出了积极的承诺。韩俊说，其中有些问题呢已经谈了十多年了，这个贸易协议还是有很大的突破的，终于有了实质性的突破，谈了十几年，这些成果将会对中国相关产品的输美产生积极的影响，有助于我国农业扩大对美国的出口，为我国农民和产业界争取到实实在在的利益。然后第四个关键词，这个重点来了，知识产权。药品和相关的知识产权问题，中美双方深入探讨，达成共识。商务部副部长王受文介绍说，在知识产权领域，中美双方就加强知识产权保护进行了深入的探讨，并在几个方面达成共识，其中就包括商业秘密的保护与药品相关的知识产权问题、专利有效期延长问题、地理标志、打击电子商务平台上存在的盗版和假冒情况。这个就主要是那个马云了，对吧？马云，大强子好像好一点，马云打击盗版和假冒产品的生产和出口，那些包包是什么的，打击商标恶意注册，这也是一个问题。最近呢，中国刚刚判一个案子，说那个无印良品，日本那个无印良品就是在中国被有人给抢注了，然后中国就判一个案子，这个抢注的这个中国的商家赢了。谁先注册是谁的，其实这个它不太合理。以前中国在国外也有啊，中国的商标被日本还是韩国被他们抢注了，然后中国在他们那儿也输了呀，我忘了是哪一个，同仁堂还是什么的，大家记得不记得？打击这个商标恶意注册，这肯定是这个美国强制加的，其实这个不合理。那我们的商标如果他们美国先给我们注册了的话，难道说他们能撤了吗？他们管吗？不讲理。以及加强知识产权司法执行和程序。王受文说，双方相向而行所达成的上述共识符合中方关于加强知识产权保护的改革方向，有利于保护创新。知识产权确实应该保护，人家付出了很多，然后那些专利啊、商标啊那些东西都应该保护人家。你只有保护这个专利，你才能鼓励创新，对吧？让人家创新完了以后也不保护，别人随便用，让谁还去创新呢？对不对？中国现在其实已经认识到这个问题了，有利于国外知识产权更多的进入中国，符合推动经济高质量发展的需要。实际上长期以来，中国政府一直高度重视知识产权的保护，你看我刚才说的吧，我们的知识产权保护水平也在不断的提高，这是我们改革的需要，也是中国经济自身发展的需要。现在我觉得中国人知识产权的这个意识很强的，意识挺强的。你比如说前两天我就说，哎，我就想那个读一本书，就叫这个《美国陷阱》哈。有些网友就给我提出来，哎呦，他说你要是读这个书的话，会不会侵犯人家的那个版权呀？那么这个就是我们中国人有好多人那个，你说做视频啊，人家别人说，哎呀，你转这个视频会不会侵犯人家的那个权利啊，你用这个曲目，用这歌曲会不会侵犯人家的那个版权呀、啊、什么之类的，就是好多咱们的中国人经常是那些网友，很多网友都有这些意识。在中国现在呢，这个意识也很强的。那些歌曲，我们唱歌的时候，有的时候我唱歌那个全民 K 歌，后来呢就是我在国内呢能唱，到这边呢就不能唱。
他就是因为这个版权问题，他买了在国内的版权，就是那个平台他也得买这个版权，他买了在国内那个版权，他没有解决这个国外的这个版权问题，所以呢就是全民 K 歌在国内能唱，在国外不能。这都是大家商家也好用户也好对知识产权的这个意识。然后呢就关于中美双方扩大贸易合作有什么积极意义，国家发改委主任宁吉喆他做了说明，他说扩大中美贸易合作有利于满足中国人民日益增长的美好生活的需求，在能源、制成品、农产品、医疗、金融等领域扩大自美高品质产品和服务的进口，就是从美国进口这些高品质的产品和服务，能给中国的消费者带来购买更便利、价格更实惠、种类更丰富的体验。将来中国的呢市场上产品更丰富了，就增加更多的来自于美国的产品。扩大中美贸易合作符合中国经济高质量发展的要求。宁吉喆说，扩大国内需要的先进技术设备和关键的零部件进口，在满足国内企业生产需求的同时，有利于中国企业在更高水平上进行更有效的投资。扩大从美国服务进口，也有助于国内服务业企业提升竞争力。你从国外进口的这些高质量的东西会促进国内的那些商家也来提高它的产品质量，提高它的这个产品的品种啊之类的性能啊之类的，对不对？然后呢让他们好有竞争力，这都是一个很好的事情，进一步提高服务供给的质量和水平。宁吉喆同时说，中国是美国的重要的出口市场，扩大中美贸易合作对美国同样具有积极的意义。其实这不用他说，这是为什么川普那么着急。中国是美国农产品的第二大出口市场。哎，我琢磨谁是第一啊？是美国大豆第一出口目的地，棉花第二大出口目的地。我也纳闷谁是第一啊？通过页岩油气革命，美国的石油天然气的产量大幅提高，也需要开拓国际能源市场，增加能源产品的出口，扩大中美能源领域合作，也是美国的现实选择。现在美国呢，开采了这个页岩油气以后呢，他们这天然气都用不完，这个川普到处去推销，他强制性的和台湾已经签了一个25年的供天然气的一个协议了。但是从美国来进口这些呢就比较麻烦，就不如从俄罗斯来的方便，对吧？俄罗斯离得近，那管道已经开通了，但是从美国你就得从海上来拉，也没准可以从那阿拉斯加那儿修一个管道或者修一个桥，对吧？如果那儿能修一个桥的话就更好了，我们可以从加拿大开车回国了。然后呢第二个问题是是否会影响中国和其他贸易伙伴的关系，就好像你从他那儿进口着气的话，刚刚跟俄罗斯开通的那个8000公里的那个天然气管道会不会影响呢？然后这个宁吉喆就说，由于中美经济具有很强的互补性，两国在很多的领域有扩大贸易合作的潜力。除了农产品以外呢，按照市场化原则和 WTO 的规则，中美双方将共同努力帮助和促进中国企业作为市场主体，按照需求在能源、制成品、服务等领域扩大自美进口的规模。扩大贸易合作必须得基于市场化原则和 WTO 的规则，美方需要保障供给能力，提高产品质量和价格的竞争力，满足中国相关监管的要求。不是说我从你那儿可以买这些东西呢，你什么价格我都接受，并不是的，它得适应中国这个市场，价格也得有竞争力的。中美两国都是市场经济国家，中国是市场经济，现在
只要美国的产品和服务市销对路，能够满足中国老百姓的需求，扩大自美进口也是中方很乐意看到的。针对中美双方扩大贸易合作是否会影响中国和其他贸易伙伴的关系，宁吉喆说，中国国内市场庞大，对质优价廉的商品和服务的需求呢不断增加，中国欢迎各国企业在中国市场上平等的竞争，扩大中美贸易合作不会影响其他贸易伙伴的利益。听着意思就是说，你美国的这些，你现在我让你到中国市场上来，我们签了这协议以后，你有没有竞争力那是你的事儿。你要是没有竞争力，人家别人比你便宜，人家比你的又好又便宜的话，你可别怪我们买别人的，是这意思吧？我听着是这意思，对吧？第三方面，中方如何评价中美第一阶段的经贸协议？这个问题呢，廖敏他做了发言，他说，这份协议符合中美两国人民和世界人民的利益，我们与美方达成这份协议的初心是从维护中美两国人民和世界人民根本利益的大局出发的，我们相信这份协议将对全球的经贸、投资和金融市场产生积极的影响，这是毫无疑问的，全世界都在等着，都在看着中国和美国这个协议达成，对吧？你不达成，别人没法那什么了，没法做生意了，没法往下进行了，没法合作了，没法谈了。正如大家所看到的，在双方宣布达成协议的同时，这两天全球资本市场给予了积极的回应。这个很多那些炒股的朋友呢，可能都感受更深切一些。这份协议总体上呢，符合中国深化改革的大方向，也符合中国自身推动经济高质量发展的内在需求。同时，协议的落实既有助于更好地维护所有在华中外企业的合法权益，也有利于更好地保护中方企业和投资者在美国的经贸活动中的合法权益。不知道对华为是一个什么样的影响？随着中国国内市场潜力的不断挖掘和市场容量的不断扩大，在华企业包括国企、民企和外资企业会按照世贸组织规则，遵循市场化、商业化的原则来扩大中美双边贸易合作和活动。这可以让中国成千上万的消费者和生产者能够享受到不同特色的产品和服务，更好地满足中国人民日益增长的美好生活的需求。协议的签署以及未来的落实将有利于促进中美两国的经贸合作，管控和解决经贸分歧。以后再产生经贸分歧的话呢，就把这协议找出来看看，哎，我们当时是怎么商量的呀？促进中美经贸关系稳定的发展，中方也愿意和美方一道为双边经贸关系的发展多做有益的积极的事情。就怕这个川普如果连任的话，哪一天说啊，这个对我们的美国不利，我要推翻不认了，或者是说川普下台以后，会不会民主党上台一个也学川普说，哎，川普签的那些我一概都不认了，到那会儿就麻烦了。啊，其实也不麻烦，其实不麻烦，可能会谈一个更好的协议。好不好，这里由企业说了算，得由市场说了算。这两天国内外的资本市场的积极反应已经给出了清晰的回答，金融市场的反应是最灵敏的，比别的地方先走一步，那也只是第一步。我相信这种积极的正面的效果还会逐步的在更多的经济、经贸、金融等领域不断的显现，这也符合我们签署这份协议的初衷。看来呢，中国方面对这份协议还是挺满意的哈。如何保证第一阶段协议的落实和执行？关于这个问题呢，外交部的副部长郑泽光他回答了这个问题。有记者提这个问题吗？他是这样回答的，经过建交40年的发展，中美利益深度交融，需要合作应对的全球性挑战越来越多，这也包括全球的经济金融的稳定和发展。另一方面，中美之间也存在着一些必须重视和妥善处理的深层次的问题。
对于美方的错误言行，这就指那个川建国同志了，对不对？中方已经并将继续表明我们的严正立场，做出必要的坚决的回应。郑泽光指出，40年中美关系给予人们最大的启示就是，中美合则两利，斗则俱伤，合作是唯一正确的选择。相互尊重，求同存异，才是中美两国的相处之道。过去一年多，两国经贸磋商的历程也充分说明了这个问题。我们希望美方同中方相向而行，按照两国元首达成的重要共识，在相互尊重的基础上管控分歧，在互惠互利的基础上拓展各领域的合作，共同推进协调、合作、稳定为基调的中美关系。以上这些呢，就是昨天晚上深夜11点多中国召开的记者会上的内容。关于这个问题呢，我就跟您分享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下次再见。